大家好，我是做重庆的周勇，今天来三鲜肉给大家做个碎米芽菜烧肉，我来做，你们来看了。洗好的三鲜肉，盖个刀。改成坨坨，改大点哈。拿个八二脸盆子装起，切好的肉直接下油锅。那个炸了锅的肉哎，肉皮子要落些，肉炸成那个样子都行的哦。打起来。碎米芽菜烧肉将选的是宜宾的三喜三泡三发酵，这个芽菜采用的是传统发酵，无需洗泡，都有好味道。锅里加入老姜3-8克香叶，好香。那个油用的是红油加菜籽油，把芽菜撕了倒进去。哇，那个芽菜好香啊！肉多，我们来两包，它炒香。把芽菜炒香了，再把肉倒进去。我的芽菜一起炒哈。这个芽菜是低盐的哦，加入老抽、生抽，当时真香。来点白酒，再点点糖色就行了哈。加点啤酒，啤酒不够拿水来抽。加入白糖、鸡精、味精，调个味儿。那个时候放点块红花椒，加个盖子，慢慢煨。那个芽菜我把放在左家酒的消防车里面，直接购买哟。芽菜红色时候好的哟，哎呀，好香了，这个颜色香味儿好都出来了哈，好香了，肉扒落香，芽菜飘香，那个菜爱得很了。来，给你们上哈红烧肉，那个芽菜烧的好不好吃？嗯，好拍啊，嗯，好卤呀、啊。嘿、hey, 大家好，我是做重庆菜的周勇，今天这个星期是我整点肥肉哦，大板肉来炒个炸海椒回锅肉我来做，你们又来看这个猪身上都得块肉，加入姜葱，来点白酒，煮那个回锅肉，火要小点，皮子要多，能够煮出肉的香。这块肉煮起好香了，来差不多了哈，那个肉可不可以切大块点，那个肉半肥半瘦的哈，那个尾巴呀直接整成坨坨就行了，好大一盘呐、啊！切好的肉下锅爆炒，来点毛毛盐，能够炒出的肉香些。把个肉啊爆卷，把油膏爆出来，能够得香。这跟炒回锅肉差不多哈，差不多了，来姜蒜。来两块胡辣块，增加了辣香味儿。今天的炸海椒啊，就是前天的炸海椒，开袋即炒，方便得很咯，不需蒸咯。用那个炸海椒炒点肥肠，炒点牛肉，炒点腊肉些，都方便的，直接炒。炒那个炸海椒的时候，闻起有点那种酸辣酸辣的，那个下饭得很咯。你看，全部都扒起来哈。来点青红小米、蒜苗。哎呀，好香啊！那个炸海椒啊，泡起来哟，对不对？起锅，嗯，这个味儿，那个炸海椒啊，炒的菜呀，就是点肥毛干饭。我把炸海椒放在左下角消防车里面的，直接购买哟。来，尝哈，嗯，来，要香肉。
哎，我真的想穿个睡在里面去。哎，你在吃盐菜吗？哎，盐菜像稀饭。像你看，要啥子？你这个回锅肉好美哟，那个皮子那么厚，哪里的哦？别个隔壁二哥杀猪啊，他给我的，拼给我的。耶，他那个好吗？是噻，你看让我吃嘛。那炒盐菜好吃，那我就洗去。要得。那水漂一下，不然寒得很咯。那个猪的皮子厚啊，拿冷水下锅。来点姜葱花椒。媳妇儿。啥子了嘛？哎，你这个肉是哪来的哦？二哥那里头嘛。你看那个肉好厚啊，你看。哎呀，别个送的肉你还挑三拣四的，快弄我那个人。哈哈，马上弄出来。那个包儿的瓶子装起，哎呀，就那个厚皮子猪肉，我还没吃过哟。来，炒起。来点盐，那个包出来肉还香。来点姜蒜米，炒香。干辣椒、干花椒都来点哈。把炒了的盐菜倒进去。来点酱油。那个菜啊，在锅里面多炒哈，它就香。把盐菜的香味给它炒出来哈。来，上好那个厚皮子的猪肉，到底怎么样？哎呦，哎呀，我真的想掺个水在里面去。下入葱子和青红尖椒炒出来，一斤味精白糖调个味儿。厚皮子的回锅肉好了哟，那个回锅肉没加豆瓣喽，那种炒法是我们农村的炒法，好不好吃？你们看嘛。哎呀，好久没吃小酥肉了，再整块三鲜肉回来，吃点小酥肉来吃。用三鲜肉抬出来的肉哎，那炸小酥肉爱得很。那个酥肉炸地道不要炸久了哦，回来炸起来。油温切了，炸第二道，那一道哎，炸那个酥肉是脆了哈。酥好了，炸起来。你看那个好安逸，好脆。给你们尝下小酥肉粉炸的酥肉，好不好吃？脆不脆？嗯，好脆啊，外酥里嫩，香得很。拿个碗装起，现在整点黑猪肉回来，看整个坛子肉会吃。这个肉好肥哟、哦！拿个木盆装起，加入白酒，倒多点哈，一斤肉二两盐，来点香叶八个，炒软，花椒最后来点，肉码好了，让它腌个两天。哎呀，这个肉好香啊，把它捂到嘛，来先把吸出来不嘛，先让脏水把吸到。这个坛子好吃，就是有点费时间个。把点那个猪油来弄坛子。哎呀，我们先把猪油烧好啊。炸那个肉，水壶要弄干了，低温下，小火慢慢的炸，要炸两三个小时。煮坛子肉关键的不，火要小，油温低，那个煮熟坛子肉那个皮子才不硬。坛子肉炸了将近两个小时，差不多了哟。
来给你们看哈，找了个坛子，来把装起，先拿酒消个毒，加点干红花椒，弄点香些，把肉打起来，装到坛子里面。坛子肉最后不封坛，拿冷油封坛，把剩下的猪油舀起来，干煮重庆菜。坛子肉都煮好了，你们喜欢吃坛子的，可以按我的方法去煮两坛来客气。哎呀，坛子肉放了7天，我们把蒸头来吃。来看哈，把油泡了。这个坛子肉拿起水，可以开水洗，也可以蒸。炒坛子肉，来点生菜油。干花椒拿两坨，切好的肉倒一边，加入姜蒜。这个坛子本来都原味了，不要洗盐巴了哈。加入大葱、海椒、洋葱，来点点鸡精味精哈，来点点啤酒。坛子肉都好了，来给你们尝哈，那个坛子好不好吃？哎呀，那个摄影师说的，他说那个肉呢，跟羊肉的饭挨得很。三块，嗯，好糯呀，那皮子还香。炒那个肉就是吃的青椒的清香味儿。哎呀，那个椒椒椒好好，它这个青椒炒肉，买回来肉那皮子太大，米粉味儿的，吃着硬的很香，像那种椒椒。今天整两个大烧鸡，黑猪肉的肥肉，拿熬油把肉皮来整个柠檬果胶肉皮来吃，我来做，你们也来看嘛。拿那种肉来熬油哎，又香又便宜。先把肥肉切出来，切成小坨坨。拿开水把洗好，洗个肉哎，一点热水洗，用来洗干净。把洗干净的肥肉放在锅里面煮起，加盆自来水，那个熬出来油啊又白又香。油肉了不能蒸干粉了哈，你看那个好脆。那个包儿的盆子装起，让它自然冷却啊。洗干净肉片下锅，加入花椒、老姜、白酒。慢慢煮，耶，肉片差不多，打起来，把那层肥的抬了，再把肉片切成丝丝，把切好的肉片放到盆子里面，加入开水，把多余的油脂给去了，把洋葱切成粗丝，柠檬切厚片，大蒜、芝姜，加入生抽。肉皮放进去，香菜，再把上次做的剁椒拿起出来，舀里头，喜欢吃辣的多舀点，倒一瓶雪碧，拿个手把火转，哇，好香啊！老抽来点上色，喜欢吃辣的还可以加点红油在里面，加个保鲜膜封起，放在冰箱里面冰一晚上。哎呀，腌了2天的剁椒柠檬出去，好了，来看看，哇，好香啊，这个颜色巴适得很了。看哈那个猪皮怎么样？
剁椒味道有点浓，只加了个新香味儿，很舒服，也不是很辣。那个猪皮喜欢不？看都看到，记得点个赞哦。可惜人在心窝，从此大家好，我做出云彩的周勇。鱼香肉丝在川菜当中算经典了，考试的时候那道菜是必考菜哟，但是有好多人都做不来，酸甜寒辣难个掌握。今天给大家做一个家庭版的鱼香肉丝。这个肉啊，选的是里脊肉，别人都冻了好了哈，切成厚片，冻了过后切一些，再改成丝，稍微粗点哈。拿个把二的盆子装起，加入盐胡椒肉转了，再加姜葱水，把个肉丝的劲儿给它铲起来。肉丝能不能水分要吃足，再来点酱油，来个鸡蛋清，使劲铲铲劲儿，加入豌豆淀粉，肉丝码好了，来点油，锁住水分，滑的时候容易散汁儿些。鱼香肉丝离不开泡椒酱，小碗儿吃不要装辣的，用那种鱼泡椒，颜色也好，味道好。那个泡椒要把籽子给去了，能够炒起出来好看一些。玉兰片切丝丝，木耳丝，莴笋丝，葱切成颗颗，白糖来一瓢。糖和醋的比例就是醋把糖干了，再多点点醋的挥发性。酱油来点，鸡精、味精、盐、胡椒，来瓢水淀粉，鱼香汁都兑好了。兑那个鱼香汁关键的不盐要重，盐寒醋得酸。先把莴笋、鱼兰、木耳来穿个水，炒葱花打起来，滑肉丝讲究的是热锅嫩油，嫩个肉丝才嫩滑出来。把锅子好了，你切锅就是一个不粘锅，差不多打起来。锅里面留底油，来点猪油，加入姜粉米，泡椒泡椒，来点黑豆瓣，炒香。带点小娃儿喜欢吃的番茄酱，喜欢的多带点哈，能够炒出的颜色红亮红亮的，差不多了，把肉丝倒进去，倒入鱼香汁儿，哇，这鱼香味儿好舒服。葱花起锅之前来点醋，家庭版的鱼香肉丝，量子量油，咸甜酸辣。好久没吃麻辣的了，将整条鱼整条挖回来，整个美蛙鱼吃，我来吃，你们来看，你们流口水不？用那个炉子的话，算得上八二年了哈。拿个锅里，调料是准备好的哦，撕开，包底料一包油，花椒一椒，耶，还有包调味粉咯。有了那套底料啊，你在外面吃那种火锅鱼、火锅街、肥肠鱼、美蛙鱼，那个味道跟那个差不多哟。一包底料一包油，加个三斤水，那个花椒也都配好的哈，直接倒进去，加上配好的调味粉，其他啥子都不加的哦。哎呀，闻清了就口水了，来把蛙下进去，这个油滴都见得很咯，直接要原汤，麻辣味的足些。在哪里啊？都要原汤啊！哇，那个挖得嫩咯，那个肉好怕呀！来给大家尝哈，那个梅蛙到底好不好吃？嗯，好嫩啊，麻辣味十足，和外面的差不多。我把个梅蛙鱼做的完，放到左下角小黄车里面的，喜欢的囤点了。这个操作简单，麻辣味够足噻。大家好，我是做出云彩的周勇，猪脑花来做个麻婆豆腐，我来做，你们来看。给我们学员的是内酥豆腐啊，先打成条子，再打成蒸蛋。来个肉末，你家里面有牛肉的，用牛肉哈，不要牛肉的，像我那个用猪肉，带起出来，样的香了。洗干净脑花放到水里面，放个水。加点白酒，把泡子打了哈，将就算老火的水，把豆腐倒进去，去除它的豆腥味儿。这里呢来点盐，
来点老抽，让豆腐上色。豆腐差不多，拿钞票打起来。下入猪肉末，好香。加入姜蒜米，来一瓢黑豆瓣，来老干妈豆豉，把豆瓣和豆豉香味给它炒出来。刀口辣椒，哇，那边香味儿哈都出来了。下入豆腐和老花，你看那个颜色好舒服。烧那个老花麻婆豆腐，不要加水哈，来点酱油，来点鸡精味精糖调个味儿。给我钱，麻婆老花豆腐都好了哈，麻辣鲜香糖的老花豆腐，那个毛干饭下起完了，少不得花椒面了，多来点。买蒜苗的，来点葱花。是羊肉汤的季节到了哈，来整个烧椒，我来做，你们又来看嘛。这个烧椒酱下点毛干饭的心爱得很了，把锅勺给切一下。来点小米了，增加点辣味儿。好了个烧酒啊，不要起油哦，在锅里面直接干炒，大蒜来就可。有了这个烧酒酱，在家里面呢吃点皮蛋，焖点豆花那些爱得很。这个煮的时候有点恼火，煮起有点慢，有点麻烦。差不多了哈，把它穿起来。煮烧海椒还是种菜籽有点香哦。油煎好，下入干花椒，增加它的干香麻味儿。下入剁好的烧椒，炒那个烧椒啊，油要多点喽，火要大点点，稍微炒个五六分钟就够了哈。调味呢，加入蚝油。加入鸡精味精，烧焦里面盐要吃足，不然容易酸咯。还有关键的不，来点白酒。白酒下去，那个香味儿哈都出来了，烧焦都好了哟。拿个盆子舀起来，那个油多点儿呢，把封到起，那个得不容易坏。拿个小碗舀起来，给你们看哈那个烧焦怎么样。把兔子都吃了过啊，烫点小菜，香得很那个。大家好，我是罗崇云车的朱勇，今儿整个兔子回来，整个兔骨来吃哈。那个兔骨头先把摘出来，那个兔子骨头啊，来点点盐，来点姜葱水，点点胡椒哈，红烧粉不能吃多的哦，点点就行了。把抓一下，把兔子切条子，兔肝切大点，兔子拿个白的瓶子装起，点点盐哈，不要吃多的哦，来点味精。来点胡椒，点点红烧粉，把它抹一下。姜葱水也来点。在家里面呢，煮坨锅简单的很，一个锅内一个小灶，锅里面来点鸡油，加姜葱蒜炒香，下兔子骨头，把个兔子肉啊炒变色就行了哈。好吃的关键就是鱼丛林的三活鱼底料。那个底料全是工炒色，一包油一包底料，配了花椒椒，还配了个料包的哦。用了那个底料可以煮火锅鸡、火锅鱼，非常鸡、非常鱼哦。把油倒进去先，哇，那个油好香哦，颜色又好。再把底料倒进去，一包油一包底料可以煮三斤鱼、三斤蛙，花椒椒。用那个底料啊，可以煮点非常鸡、非常鱼，还可以煮梅蛙鱼哦。加三瓶矿泉水，调味也简单，只需一包调味粉，它都是配起的哈。鸡精味精盐巴其他啥都不加，那个味道好香哦。下兔子了哈，把兔子都吃了过后烫点小菜，香得很那个。喜欢吃麻辣的小伙伴呢，我把个鸡肉放在下面小黄车里，春节到了哈，多投两包。吃那个坨锅呢，打油点就简单了哈，直接叫原汤。喜欢吃辣的多打点油。
杀了个兔子怎么样？嗯，又麻又辣又香。那个兔子肉入的很咯。